你好，我是华人医院的顾云峥医生。这个是我们特效药邀请患者试药的一个宣传，您可以看一下。不要，快走！女士，不要，您先了解一下行吗？ 小朋友，你认识王红霞女士吗？妈！你谁呀？请问您是王红霞女士吗？王红霞是我妈，你找她什么事啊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们呢正在召集一批亨廷顿舞蹈症特效药的备试，这个是我们的科研志愿详细介绍。我们非常希望你的母亲可以加入进来。我们不用试药了，已经买到药了。什么叫买到药了？国外实验室已经研究出新药了，你们动作太慢了。怎么会呢？您能跟我说一下详细情况吗？你想了解什么呀？是这样的，我的女朋友她也是亨廷顿舞蹈症患者。您要是不相信的话，我给你看她的基因检测报告。所以你刚才说你买到了这个特效药，我也想给她买。程程，去把门关上。 你算是找对人了，因为这个药是国外实验室最新研发的，好多资料都是保密的，在咱们这儿也没有批准上市，所以只能偷偷的买。在哪儿能买到？有聊天群啊！我跟你说，这个药如果在国内上市了之后，得2、3万一瓶，现在买只要1万。那这个药它的疗效怎么样？ 我们听讲座的时候，专家都说了，只要你坚持吃，肯定有效果的。视频里边那些人吃2、3个疗程都能走路了。那这位女士，我也想要买药，我想要进群。郭老师。 又要采购2杯，我们的2杯还不够吗？上个月苏维安一下打碎了俩，我寻思着先补上，这回不买也行。他一次打碎了2个，你也知道，苏维安最近家里事情比较多，可能一时精神恍惚了吧。 鬼鬼祟祟的。哎，你呢？最近工作忙不忙啊？还可以吧。你呢？要不要我跟你们一起去找备试啊？你呀，就把实验室的工作好好做好，就算是帮我忙了。你难道忘了我可是做生意的一把好手？我就是不希望你也露出你那副奸商的嘴脸，不要让别人以为我们是什么诈骗集团。不带我就不带。对了，明天早点回家。怎么？秘密。家人们，艾施恩定作为针对亨廷顿舞蹈症的基因靶向药，它的诞生是全世界舞蹈症患者的福音。
患者家人们，这么多年了，我们在与这个可恶的舞蹈症抗争的过程是痛苦的，是煎熬的。但现在，爱生病给我们带来了幸福和希望。国外的研究数据表明，爱施恩定能够大大改善患者和患者家属的生活质量。我很高兴、很骄傲地告诉大家，爱施恩定对于亨廷顿舞蹈症的治愈效果达到了100%。好，这些人救了，这些人救了。总算是熬出头了，总算熬出头了，太好了。我有问题。这位家人，您有什么疑问？您刚刚介绍的这个爱施恩定，有没有什么期刊论文可以作为理论支撑？当然有。这个就是爱施恩定的研发团队发表在国际著名医疗期刊《JAMA》上的论文。这上面详细的记录了它的药物原理和它的研发过程。您刚刚介绍的爱施恩定，明明就是基因靶向药物，可是这篇论文的这几页，却大篇幅的都在介绍基因免疫药物的疗法，这两者完全就是不同的概念。你这篇论文就是在偷梁换柱。真的假的呀？是的。你懂的。这篇论文可是通过北美公共卫生福利部认证的。北美认证药物上市的机构根本就不是卫生部，而是 FDA 药品食品管理局。这太扯了！我们不是被他骗了吗？原来是这样，骗子！你是哪来的疯子？你是骗子！我知道，你一定是别的医药公司派来的卧底。患者家人们，大家不要被他欺骗了。现在市面上的靶向药物为什么这么昂贵？就是他们这些无良的医药公司在赚取高额的差价呀，家人们，他们这么诋毁我们，为什么呀？就是为了现在卖给你们高价药啊，家人们，他们才是骗子。赶紧走吧！原来是你是来捣乱的！我看你真会说，就像你们这种人，你们才是骗取患者血汗钱的吸血鬼。你们这些药完全没有安全保障，根本就来路不明。你们这就是在草菅人命。我们是华人医院的医生，请大家相信我们。华人医院，他们才是骗子。别被他们骗了，他们才是骗子！把他们两个砸场子的给我骗子！出去！你们干什么？警察，不行！不用！哪位是顾医生？警察同志，顾医生，蹲那儿！真的非常感谢您的报案，老实点啊！也多亏了您提供的这些材料和一些证据，我们才能够把这个假药诈骗案这么快就给破了。真的非常感谢你。这些年，像他们这种罕见病患者，处境已经非常艰难了。这些骗子，就是利用了他们病急乱投医的心理，大肆敛财，实在太可气了。警察同志，辛苦你们。哎，不客气，那我先过去了。顾医生，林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一听到消息就立马赶了过来。很多患者群体和患者家属都集体的失联，不再跟我们联系，我就知道肯定是他们在搞鬼。要不是你用专业知识搜集他们这些犯罪证据，恐怕他们还要狠捞一笔患者们的救命钱啊！林姐，这些年你也为舞蹈症患者做了非常多，这些都是我该做的。姑娘，其实像你这样的初学者，不用这么着急的，可以慢慢来。我今天必须得做出来。是送给男朋友的吧？心意最重要。今年不行，还有明年、后年嘛。明年后年，
恐怕到那时候更做不好了。哟，终于做好了。有你这样的女朋友，你男朋友看了一定很幸福。希望吧。生日快乐！以前你总是不好好过生日，今年我们一起好好庆祝一下。喜欢我给你准备的惊喜吗？喜欢。维安，以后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天，都要好好庆祝。快看看我给你准备的生日礼物。谢谢你。好啦，你们看，这些都是给你准备的。这么多？对啊，本来我只想选一样的，但是我后来看了看，发现都很适合，所以我就全部都买回来了，就当是你从今年到80岁的生日礼物都在这里了。这是什么理由？这个是50岁的。看看。这也太老气了吧50岁的时候穿，当然得老气一点。我50岁的时候也得是一个酷老头儿，你这眼光着实不咋地。我的眼光都用来看上你。快看这个70岁，70岁是什么呀？是助听器。小苏同学，我70岁的时候，这助听器都更新换代了好几轮了。你确定这个到时候还能用？反正都是我的心意。好，谢谢。还有这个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这是我亲手做的蛋糕，上面还有你呢。喜欢吗？喜欢。以后我再也不用自己给自己做蛋糕了。那你快点去蜡烛许愿。许完。吃蜡烛。生日不是要许3个愿望吗？我只许了1个，剩下的都留给你。为什么呀？这是你的生日，你许。我都许完了，你来许。那好吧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好了，来吃蜡烛，1、2、3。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
你刚刚许的什么愿啊？你先说。结婚。俗气。那你呢？我这么有追求的人，当然是研究出治疗亨廷顿舞蹈症的方法。你就这么直接说出来，不怕不灵啊？是你先说的。是说给你听的。那我也是说给你听的。你不要努力工作，帮我实现愿望。你帮我实现我的愿望，我就帮你实现你的。那你管我怎么办？那我就活该照顾你一辈子。怎么了，维安？没睡好，没打稳。上个月苏月安一下打碎了俩。小伙子，你看看，这和你设计上的是不是一模一样啊？你这戒指可不好打，你设计成这样是有什么特殊含义啊？这是莫比乌斯环，拓扑学结构，循环往复，没有尽头，象征时光永续，爱情永恒。这个寓意好，求婚用的吧？你用这戒指一定能成功。周末了也不多睡会儿。找到你了。现在都没有人相信星耀的誓言，你再多去跑几家。自从我们谈恋爱以来，每天都在做实验、学习、做论文。我们好像一天轻松情侣都没有当过。对不起，我们今天当一天轻松情侣，好不好？但是得抓紧时间去找背师啊，这样才能早一点进入临床嘛。你这个样子，谁能幸福？就听我的吧，今天出去轻松一点。好吧，我们去哪？
好了没？好了，你看，多可爱。还有这张，今天我们要约法三章。我们的任务呢，今天是纯玩乐，不许提工作，也不许讲心事。手机呢，也只能用来拍照，可以吗？好，我答应你。但是呢，你也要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今天不准松开我的手。知道了。走吧。走吧。喏，哪来的？买的呀。好甜啊！好吃吧？应该是这个。干嘛？吃糖。是这个糖。走。今天开心吗？开心啊，特别开心。那答应我一个请求好不好？好啊，你说。找背诗那么困难，不如就从我开始吧。我来参加临床试验，做第一个背诗。然，你。我发病了，这也瞒不过你。不行，维安，你的病才刚发不久，还不是特别严重，我怎么可能让你去做第一位被试呢？我不能让你冒这个险。喂，这哪是一个医生该说的话呀？我现在不想做医生，我现在就想做顾云峥。就想做苏维安你的男朋友顾云峥。万一以这样的方式失去你，你让我怎么办？你不是跟我说过，医学进步需要勇敢的患者，更需要勇敢的患者家属吗？小老板，3环路发生了连环车祸，快点回医院吧。快去吧，还有患者等你。你不是我一个人的顾云峥，还有很多人都需要你。去吧。
对了，小老板，我又去跑了3家，还是没有人愿意做背试啊。我知道了。开车了吗？带我一程。我想一个人走走。哎，小老板，你怎么了？找背试那么困难，不如就从我开始吧。我来参加临床试验，做第1个背试。我怎么可能让你去做第1位背试呢？你不是跟我说过，医学进步需要勇敢的患者，更需要勇敢的患者家属吗？我喜欢你，很喜欢你。从第1次见到你，在你还没有注意到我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先喜欢上你了。像我这样一个大自然的淘汰品，我怎么配得上你呢？你刚刚许的什么愿啊？你先说。结婚。什么时候回来的？薇安，我们结婚吧。哎，戴上戒指，以后咱们就是家人。你要吃药，我拦不住你。不过，不管将来你发生任何不良事件，我都会对那个结果负责。薇安，你是上天赐给我的那道光。从今往后，除了死亡，没有什么事情可以把我们分开。我想做你背试之前同意书上签字的那个人。哼。
大家好，我是华人医院神经外科的一名医生。我正在研究一种可以治疗亨廷顿的药物，这个药物现在已经进入到临床实验的阶段，但是没有人愿意试药。今天什么主题啊？别说了，说那些干嘛呀？大家安静一下，让我们先听顾医生把话说完。我的女朋友，她叫苏维安。她呢，也是一名亨廷顿舞蹈症的患者。就在前不久，她发病了。她向我提出，她愿意做我们药物临床实验的第1位被试。你女朋友愿意试，就让她自己试好了。有效果以后啊，我们大家再用，对不对？对呀，是啊，是啊。昨天，我向她求婚了。我会为她准备一场梦寐以求的婚礼。我会向她承诺，我会陪着她一直走下去，不管多久，我都陪着她走下去。而至于被试，我现在能做的，也只有向各位承诺，承诺这个药是我和我女朋友，不，是我和我未婚妻，我们花了6、7年的时间，没日没夜研究出来的。我们做的每一项实验，记录的每一项数据，都无比的严谨，无比认真。我比所有人都希望这个药有效，因为我希望我可以陪我女朋友，不，陪我未婚妻。我希望能陪着她走的路再远一些。要不咱也考虑一下吧，是不是？其实，我不奢求各位可以真正的理解我们现在究竟在做什么。我只是希望大家知道，目前仅凭我们2个人的力量，真的很难从黑暗当中找到那束光。我们现在需要更多的力量，需要更多人的帮助。只有大家帮助，我们才能一起找到那束光。所以，如果大家同意被试，我向大家保证，如果在试药期间产生了任何的不良事件，我们都会在第一时间跟踪反馈。我向各位保证，我们绝对不会拿任何人的生命开玩笑的。谢谢大家。我愿意让我儿子参加你们的药物试验。我也愿意，我也愿意参加药物试验。是啊。谢谢。顾云珍找到临床被试了，这么快吗？是的，病友群里面说，华人医院的医生连他女朋友都开始试药了，所以大家就开始跟风了。你是说，顾云珍让苏维安去试药？对。他是不是疯了？杜总，现在楼下有个记者，这个时机您不适合抛头露面。别乱我，杜总。疯了！你为什么同意苏维安去试药？你不是她男朋友吗？你为什么不阻止她？我向她求婚了，我现在是她的未婚夫。我同意她参加 GHS380的临床实验。
你为了赢我这么急功近利吗？连维安的性命都不管了吗？其他人可以冒这个险，但他不行。我可以保证我实验的每一步、每一项实验数据，我可以保证我的所有研究都脚踏实地。像你这样的科研败类，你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叫嚣？你说谁是科研败类？要不是你的那些地下实验闹出人命，我们怎么可能连一个被试都找不到？韦安他又怎么会刚刚发病就要被迫参加试药？杜云长，这一切难道不是你造成的？你胡说！你这就是欲加之罪。只要能治愈舞蹈症，管他是不是地下实验，管他有没有审批文件，那都不重要，无所谓的。你听听你说的这些是人话吗，杜云长？你连苏维安他姑姑的性命都可以不顾。你怎么好意思说你是为了救维安？你难道想让维安依靠一个毫无保障的3无药品吗？以你现在的进度，猴年马月才能出新药啊！等你的新药上市了，维安他可能已经死了。只有我的药才可以救他，我是他唯一的依靠。维安不需要你这种依靠，我也绝对不会像你这样弄虚作假、草菅人命。你的药太脏了，就算真的能救命，维安也不会吃。你凭什么替他做决定？再说了，你难道不懂活着才是希望这个道理吗？其他的根本就不重要。杜一成，你好好摸摸你自己的良心，问问你自己，你走到今天这一步，究竟是为了研究出治愈维安的药，还是为了告诉所有人，你比我强，是他们看走了眼？随便你怎么想，只要我决定的事情，没有人可以阻止我。杜云成，我警告你，离苏维安远一些。就你做的那些龌龊事，我绝对不会善罢甘休。杜总，不好了，伦理委员会驳回了 HDQ40的临床审批。您快看一下。凭什么不会审批？杜总，协会的股价连续跌停，已经有股东开始撤资了。还有，他们要求您立刻辞去 CEO 的职位，并召开新闻发布会，说明情况。真是树倒猢狲散啊！赚钱的时候一个比一个贪。杜总，要不先暂停研发？新药绝不能停止研发。小郑，下一笔的研发资金马上安排把项目款拨付下去。杜总，没有通过审批还要继续拨款，董事会那里我们恐怕真的是不太好交代啊。你没毛病吧？我花大价钱请你来当财务总监，是让你来解决问题，不是给我来提出问题的。对不起，杜总，赶紧去办，我去解决。废物。不好了，杜总，警方突然传唤研发部主任。什么？防治违禁药的事情恐怕要败露了，
我们得赶紧出避避风头。现在的杜云成已经疯了，他一心想要赢过顾云峥，甚至让我仿制国外未经许可的药。什么？现在的杜云成已经不是你在华人认识的大师兄了，现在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。赶紧把所有的资料销毁，流动资金全部转到国外去，我们到国外继续研发。我们账上1分钱都动不了，我们能顺利出境就不错了，您就别再想研发的事情了。马上联系陀叶林实验室的负责人，让他们派人来中国，结果实验室里还剩下的患者血清都可以向他们出售。有了这笔钱，我一定可以东山再起。把中国人的基因卖给外国人，严重危害国家安全，是重罪。我不知道啊，要不是走投无路，我会铤而走险吗？所有的事你都参与了，你以为你脱得了干系吗？我知道了，我现在就去联系。谁？云成，是我。小冉，刚才听到我们说话了，对吗？云成，你带我一起走吧，我愿意为了你放弃一切。结辉现在已经是个烂摊子了，你耗在这里也没有用。小冉，上了这条船就没有回头路了，你要想好了。嗯。云城一直在骗我，他说新药是在您的成果基础上研发出来的，是 SGQ39的升级改良版，实际上是仿制国外的违禁药。小冉，这么大的事情可千万不能乱说呀！签证版权，我亲耳听见的。伦理委员会还未审批通过，他就私自用于地下实验。新药致人死亡的传闻，现在看来应该都是真的。小冉，偏执的人一旦走进死胡同，那就是无药可救。现在报警没有有力证据，只有你的口供，不足以将他绳之以法。爸，我真后悔。我想做出成绩给你看，但从来没想过会闹出人命。云晨现在变得特别可怕，我都觉得我不认识他了。爸，我该怎么办？哎呀，小冉，别怕啊，知道错了改了就好。不管你以前犯了什么错，只要能够迷途知返，你永远都是爸爸的好女儿。这么晚叫我出来有事吗？
薇安，我想告诉你，杰辉研制出来的新药，对外说是 HCQ39的升级版，其实是仿制国外的伪禁药。这些我都知道。他给我姑姑吃的药，我们已经分析出了成分，交给警察了。薇安，他还要去国外继续研发，为了筹集资金，他还要把实验室的血清卖给国外的实验室。他疯了！中国人的基因信息外泄，会严重危害国家安全。只有你能劝他，他最在乎你，你还是劝他收手吧。他如果还有一点良知，他就不会害死我姑姑了。那现在应该怎么办呢？手机给我。我给你手机干什么呀？我还想在车上看会儿东西呀。去机场前，我们要去一个地方。去哪里呀？不该问的别问。开车吧。啊，张，你终于想到了，我就知道你会找我。杰辉名下实验室的所有血清样本全在这里，市面上你想买都买不到。应该就是这了，定位已经10分钟没有动了。这附近全是仓库，应该就在其中一个。我报的价格，1分都不能少。放心，钱都会打到你的2账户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有点晕车，头好痛啊。全体注意，行动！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！云山，云城，对不起，你不能再错下去了。这次你彻底赢了。杜云成，你永远都是从别人身上找原因，从来不反省你自己。你把中国人的人体生物样本卖给外国人，这严重危害国家安全，这是重罪。一群罕见病患者的血清，在我手里起码能卖个好价格，在别人手里只会当垃圾扔了。
优胜劣汰，适者生存。有些人是活不下去的，牺牲一部分，没什么可惜啊。你怎么会说这样的话呀？维安，为了你，我愿意做所有的事情，即使是你们看起来肮脏、罪恶的事，也无所谓。 因为我只要做一件事，就是让你活下去。顾云峥，现在你满意了？你偷走了我的幸福，我的家庭，我的童年。你醒醒吧！ 我妈妈在结婚之前都不知道你们的存在。她去拉卡亚援助的时候，崔姐把你们一家3口的照片寄给她。她因为知道了自己丈夫的奸情，所以才精神恍惚，发生了意外。是崔姐害死了我妈。她在怀你的时候，杜永松已经有婚约了。 为什么爷爷对你总是那样的态度？为什么杜永松不愿意搭理你？因为你就是崔姐处心积虑想要上位的工具。你在杜永松心目当中，自始至终都是一个麻烦。被告人杜云成，非法走私人体遗传资源，非法生产违禁药品，并致人死亡，情节特别严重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141条、第334条，本庭宣判：处以有期徒刑15年，并没收个人全部财产。 云成，你放心，妈妈一定会找最好的律师帮你上诉。不用了，我犯了罪，应该受到法律制裁。没有你，你让妈妈怎么活呀？继续做你的院长夫人，杜家太太，过着衣食无忧、让人羡慕的生活，不好吗？你怎么能这么想我呢？我所做的一切不都是为了你吗？当年给远在拉卡亚的 顾星辰寄全家福也是为了我吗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从小到大
都不明白为什么爸爸和爷爷偏爱顾云长。不管我再怎么努力，他们都看不上我。我越是要证明我自己，他们就越看不上我。我现在知道了，原来我的出生是你进入杜家的一个筹码而已。我是个不被祝福的孩子。不是这样的，云城，不是这样的，你不能这么想。当初你到了上学的年纪，没有户口上不了学，我只是想回属于我的东西，我没有做错任何事情。杜永松为了一个门当户对的顾星辰抛弃了你，你为什么要生下我？为什么要让那个自私自利的人做我的父亲？你是真的因为爱我，还是因为要满足你那个嫁入豪门的虚荣心？妈，你累不累啊？为了做杜太太、杜家儿媳，你睡过一次安稳觉吗？你小心翼翼地讨好爸爸、讨好爷爷，不就是害怕再做错一次事，被他们赶出那个家？妈，我今天变成这个样子，难道不是你和杜永松造成的？不是的，云城，不是的，你听妈妈解释。云城，云城，你听妈妈解释。云城，云城不是这样的。云城，你听我解释啊，云城，不是这样的。杜云长，杜云长，现在是什么情况？判了15年。他怎么能干出这么丧心病狂的事？我们杜家几代的声誉就这么毁在他手里了。这种人根本不配做我的儿子。不是他不配，是你不配做他的父亲。你在说什么胡话？云城说的对，你是一个极度自私的人，儿子都判刑了，你想的还是杜家的声誉。不是我的，强求只会遭到报应。不管你信不信，当初害死顾星辰不是我的本意。出事之后，我也常年活在自责和内疚里。云城能有今天，都是我咎由自取。我们都要对自己的错误负责。从今天起，我会离开你。离开这个家。顾先生、苏小姐，感谢你们选择我是你们这次专属婚礼策划师小齐。这3年来，其实我也为很多新人都打造他们的主题婚礼，所以说这一次呢，你们2位一定有一个毕生难忘的体验。就是我所设想的这些元素，在你们这边全都可以实现，是吗？当然啦，我们的工作就是把客人的想象力变为现实嘛。这个没见过世面呀！我第一次结婚，当然没有经验了。难道你还见过什么不为人知的大世面？别瞎说。2位是怎么认识的呀？有没有什么特殊的故事可以分享一下吗？他暗恋了我8年。哪有8年啊？怎么有8年？哎，苏小姐，重点是暗恋啦。暗恋是一个很美好的情愫哎。哦，你们是医生啊，可以试试我们这边的医院主题婚礼。不用了。不要！我可不想我自己的婚礼变成
单位的联欢会。有的人在单位里一直扮演奴役我角色呢。哪有？哎，你们说份子钱包多少合适呢？怎么着得800、1000吧？那么多？哎，以我们的交情，2000往上走了。啊，院长好，王主任好，院长好。什么事情这么热闹啊？啊，我们科的顾云峥顾医生要结婚了，给我们全体人都发了请帖。哦，王老师，你也有一份红色炸弹，请签收。哎，这不是大喜事吗？顾云峥人呢？为什么不亲自交给我呀？顾老师说有一些话不好当面开口，让我叮嘱你啊，这红包务必要包大一点。放心吧，我这个做老师的呀，红包肯定比你们的都大啊。有没有杜院长的红色炸弹呀？小顾有没有托你们转交啊？没有。啊，杜院长，那可能是小顾啊，打算回头亲自交给你。你们先忙，你们先忙吧。王老师说，杜院长，你有事情找我，您就长话短说吧。哎，你坐嘛。不用了。是这样的，就是你以往的履历，无论是授课带教、临床实践、业绩成果，还是发表的论文专著，早就够评郑教授了。我让秘书给你整理了一份职称晋升的材料，我就申报上去了。辛苦杜院长了。不过，升不升教授，其实我没有那么在乎。王焕忠都在审批上签字了，我这儿就更不用提了。所以你的申报很快就会通过。我叫你过来就是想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你。其实，我已经在我的课题研究当中获得了很大的成就感和满足感。比起这种成就，什么薪资、职称、职位，已经没有那么重要了。就像我的未婚妻，她虽然是一个小小的研究助理，可是她也可以在顶刊、有高影响力的 SCI 一族，我为她感到骄傲。其实我看到你发给院里同事的请柬了，你们是打算结婚了吧？是啊。如果杜院长你想去参加的话，恐怕会有些尴尬。院长，以前很多事情是我做的不对，其实我心里已经能够接受小苏了。可是我暂时还接受不了您。或许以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接受不了。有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还不能原谅我吗？如果您觉得人活着
什么都不用做，就可以获得幸福，是不是有些不公平？尤其是对于死掉的人。院长，你的好了。如果杜院长没有什么其他的事情，我就先走了。林一静、张宏坤、谢思言、吴伯涵、王启航。好了，宾客名单、手办礼还有流程，我都已经确定好了。你还有没有什么想法？怎么了？要嫁给我了？感觉你好像不是很开心呀。没有，我只是在担心，如果婚礼那天我一不小心手抖，把捧花扔到地上，这算不算是婚礼事故？只要你愿意嫁给我，什么都不算事故。很多年后想起来，都是美好的故事。我觉得我现在幸福的不像话。还没来啊？着什么急啊？这不是快了吗？幸福啊，他们！瞧把你高兴的，这下我了个心愿吧。你跳的好不好？跳得好。本来以为还可以积累一些取笑你的素材。走吧。此刻，两位新人已经来到了舞台的中央。那我想问到新郎的是，有什么话要对面前美丽的新娘讲吗？维安，在拉卡亚遇见你的时候，我觉得你固执、逞强、自以为是。但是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这些在我眼中都变成了你执着、
勇敢的闪光点。我不知道，我究竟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你，想要和你在一起的。但是现在，包括将来，我都会一直爱你，我都会永远陪在你身边。那么在此刻，新娘有什么话要对他说呢？顾云章，无论富贵，无论贫穷，无论是顺境还是逆境，我会努力珍惜跟你在一起的每一天。永远。我努力。告诉我，你会永远陪在我身边。我会陪在你身边。各位，此刻让我们一起见证两位新人为彼此戴上戒指。太好了！小老板，亲一个呀，亲一个！下面是最期待的手捧花环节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今天我想搞一个特殊，我想把我手上这一束捧花送给我的母亲赵美兰女士。你送给我了。希望兰姐可以收下这束捧花，延续我的幸福。赵叔，赵叔叔，我妈就交给你了，你可以好好照顾她。她这个人呢，嘴硬心软，要是生气了你就多哄两句。还有你，不要总是欺负赵叔叔，家务活也帮人家一起分担一点。你问问你赵叔叔，我欺负过他吗？还点头。没有，从来都没有。赵叔叔，我看啊，咱俩这个家庭地位很像。哎呀，还牵着。谢谢大家。云哲，阿姨就把维安交给你了啊。这嫁女儿的话都被你一个人说光了，我都没词儿了。好啦，阿姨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照顾好维安。放心吧。
罕见病国际科研学术大会第一次在华人召开，大咖云集，听到就是赚到。由顾云珍顾教授带领的亨廷顿舞蹈症特效药研发团队做了3期临床实验报告大会 ，GHS380取得巨大性突破，这可是改变历史的大事件呀！顾教授就是那个为爱改变研究方向，从零开始研究亨廷顿舞蹈症的帅哥教授吗？为爱治愈不治之症，看看他们，这是什么神仙爱情呀？据说呀，当时研究舞蹈症最厉害的不是顾教授，是师娘。要说这个师娘啊，比顾医生还要传奇呢。本科学历却发表过不止1篇高影响因子的 SCI 遗作。师娘本身就是舞蹈症患者，当时她就是 GHS380第1个被试。若不是她，我们不可能有这样的突破性发展。我也好想成为像她一样勇敢的医生啊！快开始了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哎，走吧。GHS380能够有今天这样的进展，首先，我想感谢所有患者的信任。我记得我们第一批药物的第1次临床实验，实验组所有被试，其中有1位在短期内患上了恶性肿瘤，不幸离世。那次试验结果，对于我们整个团队来说，可以算得上是毁灭性的打击。这位患者却主动捐献出自己的遗体，用作进一步的研究。如果不是当年所有患者的支持与奉献，我想我们肯定不可能这么快的突破困难。经过整个研发团队的不懈努力、辛苦奋斗 ，GHS380在改进之后，终于通过了3期临床实验，被批准上市，用作早期亨廷顿舞蹈症的治疗，作为世界范围内首个被批准上市、针对亨廷顿舞蹈症治疗的基因编辑类药物。我们也感谢可以获得各个国家级的基金、奖项他们的资助与肯定。这些看似重大的研究成果，其实只是整个医药科研进程当中很小很小的一步。每一个看似重大的科研成果，都离不开很多人背后辛勤的付出。是他们所有人的付出，才让我们可以触及到上天赐给我们的那束光。谢谢大家对我们实验室的肯定与支持。我还想感谢我的太太苏维安女士。像你这样的场合，苏医生怎么没来呀？是迟到了吧？我听说他向来不按常理出牌的。是他挺身而出，以身试药，作为战友，作为伴侣，在我的研究和人生道路上，不断地给予我力量。最后，我还想感谢所有勇敢的患者，感谢你们从未放弃过与亨廷顿舞蹈症的斗争。这扇希望之门是属于你们所有人的。